Hello， 大家好，我是美美。今天呢就讲关于这个英雄竞技场的那个更新啦。他们这一次更新呢，就更新了2大东西，就是2大建筑物。还没有订阅的新朋友，记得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哦，以防错过之后的视频哦。好了，除了这个建筑物之外呢，我就先讲一下别的东西吧，就是关于交易所的这一个东西。第一个东西，他们据说 Leopold 也就是里欧波德，然后还有索菲亚呢，他们不会在那个随机的那个箱子里面出现了，因为他们说很多人反映就是说，会比较不公平啦。就是如果在这一些箱子里面出现他们2个的话，所以他们就把它撤掉咯。然后下一个东西呢，就是关于任何的东西在这个商城里面买的东西呢，就会直接进到我们的背包里面了，然后就不会需要到这个信件这里去领取这些东西，就不用那么麻烦咯。然后下一个东西呢，就是他们说在这个交易所呀，也就是领地的交易所里面啊，他们设置了就是最低交易的价格，因为之前有一阵子呢，就是很多人去滥用或者是就是恶意去卖他们的东西，就是放到很低价，虽然是传奇的，可是他们还是放50个宝石，这样子就很多人去反对这个事情，就是说我们一定要设置一个最低的那个交易价这样子，所以他们现在就设置了最低的交易价，就是根据这些物品的稀有度啦，最低就是普通的稀有度，然后到最高也就是传奇稀有度的这个，就是每一个都有不一样的价格啦。那价格就是这个表格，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可以截屏或者可以去他们的 Discord 那边去看。OK， 接下去我就是讲重点，今天他们就是更新的那2个建筑物好了。那第一个建筑物呢，就是关于这个右边这里公告栏这个东西，我们点进去。其实它叫公告栏，我不知道它为什么叫公告栏呢？公告不是拿来发公告的没？为什么这个公告栏里面是放任务的？很奇怪，可能我觉得它的名字要改一下吧。OK， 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得到，这里很多东西，到底是什么呀？首先我们看上面这一行好了，就是难度。那难度就是现在就是1颗星，那之后呢，等那个公告栏的等级更高过后呢，就会有2级难度、3级难度到5级难度的任务了。然后这里任务下面这些任务的名字咯，就是探索遗址啊，或者是去打架呀，或者是防卫啊这样子的东西。然后每一个任务都需要不一样的条件哦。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你的防御力就需要多少，然后你的技术需要多少，感知需要多少，然后你的攻击力需要多少这样子。然后当然呢，每一个任务拿到的这个奖励是不一样的咯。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拿到的奖励，就是获得的奖励。如果我们完成过后，左边这里可以筛选哦，就是现在只有1星，所以就不用去筛选了。那之后等到有更多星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选这个筛选，去看我们要拿到要去完成等级咯。等级越高，当然这个奖励就越高了。然后下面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什么全部进行啊，还有可进行啊这个东西。全部进行的意思就是，总共现在我们等级1的公告栏呢是有50个任务可以进行的。然后全部进行就是现在24的意思，就是现在就是完成了的任务。OK， 然后呢，我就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就是怎么完成任务吧。我就随便呢选一个可以拿到这些奖励的任务，然后就点进去，它是需要38的等级。然后由于现在我需要这2个英雄，所以我就不会用这2个60等级的英雄，我就放2个刚刚好可以够的那个英雄。然后派遣的时间呢是3个小时哦。我相信等级越高的任务呢应该会越久。就这样，然后我就可以选派遣就可以啦。拿出来过后就可以看得到最下面那一行，就是现在正在做的任务了，只要等它结束就好了。看来我已经完成了任务，我们来看一下，我点完成，就可以看得到，我拿到了什么奖励，就是这个奖励了。然后下面这些奖励呢，就会被送到那个领地的仓库里面咯。
然后在领地的仓库里面的道具是可以在领地商店购买。那这个领地商店呢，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是什么东西，我选确认，就这样子啦。那在这里也可以看得到，就是每一个人可以进行2个任务。那今天呢，我刚刚已经完成了1个任务，可是我已经完成不了第2个任务，因为全部已经被人家抢完了，所以就没有我可以做的任务了。每一次的重置呢，就是24小时，现在距离重置还有9个小时多，那我就需要等到明天早上的时候才可以来抢任务了。当然，公告栏的等级越高那个任务的数量呢就越多了。我们可以看到，等到就是 level 10的时候呢，那个任务上限为120个，就是有120个任务这样子。然后等级8的时候呢，每日每个领地的居民可以完成4个任务上限了，这样子咯。到时候也是要靠抢的啦。然后接下来就到领地商店咯，我们点这个领地商店，然后进去领地商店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得到有1、2、3、4个格子嘛。然后这4个格子里面现在只卖1个青金石，那其他3个东西去哪里？其实就是要等到重置过后它才会上来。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现在我们已经预约了，现在有1、2、3个东西是可以卖的。那现在青金石已经在上面了嘛，所以明天呢将会有混合道具还有状态热水会上架了。然后是谁才可以上架这些东西呢？当然就是领主大人，还有就是领主他批准的，就是授权的人才可以上架这些东西啊。然后这些东西是哪里来呢？不是我们私人的物品不是我们自己随便什么人都可以卖的这些物品呢，就是从公告栏里面过去的，就是这个领地上角这里。当我们每一个人完成了这些任务过后，这些领地上角的这些东西就会进到来领地商店的仓库里面了，就是这里了。因为今天蛮多人已经完成任务了嘛，所以现在领地的仓库里面就有这么多东西了，就是这样子。然后这些什么出售啊，什么解除预约这些东西，就只有领地授权的人才可以，领主大人授权的人才可以挑的。然后呢，在这个领地商店里面卖的这些东西它的这个收益啊，当然比如一个东西你卖10个宝石，那现在目前呢是28%是会给那个领地资金，就是如果你卖一个东西10个宝石的话，那2个宝石就会归回领地的资金里面去了，然后剩下8个就没了，不会进到我们私人的腰包不会的。然后呢，那个为什么要到领地资金里面去呢？因为我们领地我们建设是需要这些资源的嘛，如果没有资源的话，我们建设这些都建设不了咯。建设不了的话，那我们这些人呢就要去捐这些资源那如果我们当然尽量帮忙，就是在领地东西买东西的话呢，那这些资源就是回归到领地那里去，就是出一份力这样子啦。然后当然现在我们虽然看到现在那个财政好像很多东西很多资源这样，可是其实呢之后等到升更高等级的时候，需要更多的资源之外，以后现在目前还没有啦，但是以后呢会有一些活动还是什么的是需要用到这些东西的。然后当然这个就要等以后开放更多功能的时候，到时候再来说吧。然后所以今天的这个主要的更新呢就讲完了。如果有什么疑问的话呢，可以在那个留言区那边去问我，或者是去我的 Discord 那边去问我啦。然后好了，这一次的影片就到这里啦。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记得点赞、订阅还有分享我们下次见。